大家好，我是默默，我喜欢打毛线，也喜欢教毛线。默默手作工作室是我2010年的时候成立的，从那时候开始，我就一边创作一边教学，至今也已超过8年的经验。编织是一件非常疗愈的事情，要学会其实也不会太难，但我常常遇到很多初学者，因为没有打好基础的关系，常常觉得自己已经照着指示做了，却织不出自己想要的样子，又找不到问题出在哪里。因此这次跟优塔合作，就是要帮助大家从基础开始练好关键的钩针技法，让你编织不再卡关。我们会从准备工具跟材料开始，进入到基础的手势以及织法，并且教你看懂那些看似复杂的编织图。课程中我们会教大家编织的基本技法，从不同方式的起针、引拔针、起立针、返回编织，到最后的收线。每一种技法都会在以一个实用编织小物当作练习，包含不同形状跟配色的杯垫、立体圆球以及水滴造型等等。只要搞懂点线面的概念，就可以把平面转变成立体，用特别的技法做出好看有趣的立体造型，包含三角旗、圣诞树、花箭团子跟晴天娃娃。这些作品看似简单，却是之后要做好各种进阶编织的关键。只要学会并且熟悉这些基本技法，就可以变化出非常多种的造型与应用，创作专属于你的编织小物。如果你在募资期间购课的话，还会送你课程专属材料包，免运费直接寄到你家哦。现在就跟着我一起进入到温暖疗愈的编织世界吧。